那么奥迪 A5 空调呢，是一个全自动的空调啊。那么下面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组成啊。大家啊，大家来看大屏幕，来看，那么这边呢是一些传感器啊、电脑以及执行器。那么传感器呢，大家看一下啊，有这个光敏传感器，也就是阳光传感器啊，它的作用呢就是用来感知这一个照射车内的阳光的强度，从而呢来进行温度的调节。那么这个呢是仪表板的温度传感器和这个什么车内的温度传感器。那么它的作用呢就是用来什么呢，控制这个鼓风机转速啊，从而来调节这个流啊这个空气流量。那么这是车外温度传感器，那么车外温度传感器呢，我们称之为环境温度传感器，是吧？它是用来感知车外的温度。那么因为车外温度不同呢，那么其制冷的这个能力呢，要求也就不同，是吧？当环境温度低于这个什么40摄氏度的时候呢，那么空调系统呢，将使压缩机不工作啊。那么这是什么呢？新鲜空气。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那么这个是用来检测进入到汽车车内空气的温度，因为车内的空气和这个车外的空气呢是有差别的啊。那么如果这个新鲜的空气，如果说什么呢，这温度较高的话呢，那么在进行这个外循环的时候，进入到这一个汽车车内呢，那么就会使这个。什么呢？制冷剂的流量加大，从而呢使这个制冷效果增强。那么这个呢是什么呢？出风口的温度传感器，当然一个是左的，一个是右的啊。那么出风口温度传感器呢，是用来感知这个出风口的温度啊，因为出风口温度不同呢，那么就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来对其呢进行调节啊。那么当然。除了这个以外呢，大家看一下，还有这个控制单元和显示单元啊。当然，在这边呢是执行器。那么我们说执行器呢，它有真空伺服和这个电动伺服，是吧？那么这边这个呢，啊，是控制这个什么呢？新鲜空气进入的啊这个伺服机构，也就是它更多。将使这一个空气方法啊动作，使得这个车外的这个什么呢，新鲜空气呢，可以进入车内进行这个车外循环啊，进入外循环模式。那么这个呢是一个除霜的这个什么呢，这个伺服电机啊。那么除霜呢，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当这一个玻璃上啊这个结霜呢，那么它将可以通过这个伺服电机呢工作，使这个风呢吹向挡风玻璃，这样的话呢除去挡风玻璃上的这个霜浮，是吧？那么这个呢是左边温度的这个什么呢伺服电机，以及右边温度的伺服电机。那么当然他们都带了电位计啊，因为我们说电位计可以起到反馈作用，是吧？那么左边和右边的这个出风口的什么呢，这个控制呢就靠着电机来控制。那也就是说它可以进行风向左边吹还是右边吹，还是平吹，是吧？那么这个呢是个中央的这个，也就是平吹和吹角的什么一个伺服电机啊。这三个呢分别可以用来控制什么呢，这个左边吹右边吹还吹角，这呢是这个吹玻璃，是吧？这个是这一个空气的外循环，
那么当然下边呢就是一个鼓风机了。鼓风机的作用呢，当然就是用来使这个什么呢，空气加速，是吧？空气加速来开脚。那么除了这个鼓风机以外呢，我们看这儿还有什么呢，诊断接口。那么这个诊断接口呢，就是用来进行自诊断用的啊，就是当这个空调系统当中有故障以后呢，我们可以接上这个诊断设备来对系统呢进行诊断。当然在这边呢还有一个 AC 开关是必须要有的，是吧？除了 AC 开关以外，还有一些辅助的信号输入。那么 AC 开关开启以后呢，那么就会指使这个空调系统呢参与工作啊。那么这是一个奥迪 A5 轿车的啊，各个这个什么呢元件它的组成啊示意图。好了，我们看一下第二个元件分布图。那么我们在实际维修过程中呢啊，对于什么呢，这个能否找着这个元件呢至关的重要啊。如果说这个元件要是不能找着的话呢，那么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呢，可能对于这个就算是故障的一个诊断，但是也不能够对这个元件进行检测啊。所以呢在一般的维修手册上呢都给了这个元件位置图啊，大家看一下这个大屏幕。大家看，那么这些元件呢就布置在了发动机的机舱里面啊。大家看一下，比如冷凝器是布置了这个啊前端，是吧？布置到前端的。那么这个压缩机呢就在这个什么呢发动机的左侧，是吧？那么鼓风机呢当然就在这一个什么呢驾驶室内部的这什么呢这个挡风玻璃下端啊。但这个呢就机械器的托架。那么对于新鲜的空气方板呢，大家就位于这一个汽车的一侧啊。也就是当这个四次电机动作以后呢，那么新鲜空气方板就会打开啊。那么这个是什么呢，控制新鲜空气方板的一个电子阀，因为它是用来控制真空的啊，或者控制呢，大家看一下，就是新鲜空气循环的什么这个两通阀啊，两通阀。那么这是控真空，是吧？那么这个呢是控制新鲜方板空气门的，是吧？那么在车内呢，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呢就是这个蒸发器啊。在什么呢，在这个位置呢它是什么呢，制冷剂循环的一个低压的开关啊，在系统管理当中。在这下面这个位置呢布置什么呢，大家看一下，这个叫做全压力这个风门的伺服电机啊，以及新鲜空气的鼓风机控制器啊。那么这个呢，这个伺服电机呢就会使这一个组风板呢动作，是吧？组风板动作。那么对于什么呢，对于这个呢就是空调的冷却液啊，温度传感器，当然是指这个发动机的冷却液温度了。那么对于在前边呢保险杠的位置呢，大家还装有了这个环境温度开关，是吧？这是在发动机机舱这个地方的布置。大家看一下，在汽车室内的布置啊，这个呢是室内布置的一个示意图。这个部分呢内部置的是什么呢，是仪表盘的这个温度传感器，是吧？那么在这儿布置的呢是什么呢，是这个车内温度传感器以及鼓风机的电机，是吧？那么在这儿位置布置的是什么呢，是一个显示器，它是显示什么，显示了车外的这个温度以及这个车内的温度，当然我们可以去调整，是吧？那除此以外，大家看一下，还有是这个不是这个地方的是吹脚或者吹除风的这个伺服电机。那么这儿呢就是空调的什么呢，这个跳槽开关，是吧？那么这一部分呢就是全动空调的控制和信息显示，也就是显示屏啊。那这边呢就布置了循环的风门啊，以及什么呢，这个地方布置了车顶的温度传感器啊。那么这儿呢当然就是什么呢，
中央的啊风门伺服电机。那么这个呢，就是车内各执行元件与传感器它的这个布置啊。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对于这一个仪表操作啊，或者叫做空调的这个操作控制面板。我们大家来看一下啊，大屏幕。大家看一下，那么这一部分呢，就是空调的这个操作以及显示。上面这部分呢，当然就是音响的控制与显示了，是吧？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旋钮是什么呢？右座椅加热控制开关。那么这个当然就是后橱窗了啊，对于玻璃的后橱窗开关。那么这一个就是一个显示屏，它是用来显示这个温度以及相关信息的。这两个呢，就是这个后边温度的控制，也就是控制后边的这个什么呢？这个车内温度，比如这个风速的加急，是吧？那么对于这一些按钮呢，大家看一下，是空气的什么呢？分配按钮，是吧？这是空气的分配按钮，是吹哪里的，是吧？那么这个呢，当然就是什么呢？就是空气的分配按钮，这是吹玻璃，是吧？当然这是橱窗，这个吹上吹下，是吧？那么这中间这个呢，当然就是自动模式开关，也就是按下此开关以后呢，那么将进入到全自动设定啊。那么这个时候呢，不需要下车设定的空调自行的对风速什么呢？温度、湿度以及这个内外循环等呢，进行自动调节。那么这两个呢，就是补风机的速度啊。在按的时候呢，它这个液晶屏屏障就会显示补风机的这个转速，是吧？转速呢，加越加呢，按加的话呢，它的转速就越快，是吧？按了减后呢，转速越慢。那么呢，这边显示大家看一下，这是什么呢？这是一个前挡风玻璃的橱窗啊。这个呢，当然就是一个循环了。这个循环是空气循环，是指的是内循环啊。那么最下面这个呢，当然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个空调的开关以及这个经济的按钮。也就按下它以后呢，那么这个空调压缩机呢就不工作，但是呢其他部分呢还正常工作。这个呢就是前面调温啊，就是前面温度显示。那么通过它呢可以选择这个。对温度调节是从16度到28度之间呢来进行选择啊，来进行选择。那么这个呢是一个奥迪 A6 的这个空调的什么控制面板啊，控制面板。好了，那么我们下面呢来看一下这个它的各部件它的工作的原理啊。那么对于各部件工作来讲呢，我们看一下啊，它的这个工作原理。啊，当然这个呢，就是这个鼓风的配送系统，是吧？这是鼓风机，这是一个翻板，这个翻板是用来进行这个什么呢？新鲜空气和冷空气的这个转换啊，转换。那么对于什么呢？对于这边呢，就是配送系统的各个风道，比如吹角是吧，平吹还吹玻璃是吧，还是进行用来除霜。那么它的这一个方板呢，就通过了这些伺服的电机啊来工作。那么伺服电机工作以后呢，就会带动这些杆工作，从而呢就使得这个方板呢就动作啊。那么这是一个什么呢？适应。大家看一下，这是什么呢？它的各个元器件。这是通风风板啊，我们刚才说了，这通风风板呢是用来进行这个新鲜空气它的这个什么呢进行循环的。那么下面就是个新鲜空气再循环的挡板，是吧？那么除此以外呢，
在这一部分配送系统当中呢，大家看一下，那么这一片上面呢就可以用来吹什么呢？除刷啊，除刷。那么除刷呢，就是除掉什么呢？这个挡风玻璃上的霜雾，也就是说风呢就吹挡风玻璃。那么这下面的部分呢，就是风呢就平吹，下边呢当然就是吹角，是吧？这个地方呢就安装了这个什么蒸发器，当然这是个热交换器。那么这个热交换器呢是用来进行加热用的啊，加热用的。那么和什么呢？这发动机的缺液一起呢，来对什么呢？汽车车内这个温度呢调高啊，也就是暖风调节。好，这是什么呢？这是它的这一个部件，我们看一下各部件它具体的这一个工作啊，大家看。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刚才说的通风挡风板，下边这个呢，就是用来进行什么呢？这一个新鲜空气的这一个引入。如果这个板关掉以后呢，那么车外的新鲜空气呢是进入了车内的。那么挡板打开，就会使这个挡板呢啊，下面这个顶冷机构使挡板打开的话呢，那么就使这个板开启。这板一开启以后呢，大家看，空气呢，就是外面新鲜空气呢，从这儿进入了车内，通过这个鼓风机呢，就送到哪里呢？相关的部位去，那么就实现了什么？车内这个新鲜空气的循环啊，就是新鲜空气的调整啊，这是调整机构。那我们看一下第二块呢，就是空气流动的分配，大家看一下。那么这样呢是鼓风机，那么这个呢就是通风的挡板，那么下边这个呢就新鲜空气鼓风机的这个循环板，那么这样呢是空气的循环。大家看一下，如果新鲜空气从上边来呢，那么鼓风机呢从这儿流入的话呢，那么就实现了外循环。咱这个挡板呢弯上去啊，大家看，弯着上面来，那么空气从下边流入呢，就进行车内的循环啊。这是什么呢？这是车内循环和车外循环的一个控制啊。当然这方板呢就控制了什么呢？空气的进入以及空气的流向啊。这是什么呢？新鲜空气的这个方板。我们看一下，这是什么呢？一个通风的模式，是吧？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 A 呢，我们说了，就是当方板打开以后，那么新鲜空气呢进入这个循环板呢关上。那么这个 B 就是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方板关掉以后，那么空气的这个流动。但这个方板呢，大家看 C 就可以看到啊，这是靠什么呢？这个真空伺服机构或者电动伺服机构呢，来控制这个方板的打开与关闭，从而呢就控制了这个车外或者车内的这个循环啊。好，我们看一下这个空气的再循环啊，这是空气再循环的什么呢？这个模式，也就是当这个方板翻上去以后，是吧？那么这样的话呢，新鲜空气就方板也关掉，但是过不来。那么这一个什么呢？进行了车内循环，是吧？到什么呢？到这个电机进行车内循环。这样的话呢，就使得这个车内的温度呢，啊，得以保持，不至于什么呢？由于外面的空气来以后呢，降低车内的温度啊。大家看一下，那么这个当然就是这个配风的情况了。从这儿吹出去呢，当然就是除霜，是吧？那么从这儿呢，就是吹向了驾驶员侧和吹向了副驾驶员侧，是吧？这儿呢是左右吹啊，左右吹呢也吹向驾驶员侧和副驾驶员侧。那么下边当然就是吹哪里呢？吹脚啊，吹脚，就是驾驶员脚下方。那么当然通过这一地方呢可以进行平吹，吹哪里就吹面部啊。这是呢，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配风的示意图啊。好，我们看一下这一个。在工作过程中，那么配风的情况，那么我们刚才说了，当这一个新鲜的空气过来，通过鼓风机过来以后呢，就通过了这些配风的风道，大家看一下，送入了左边，还是送入了右边，是吧？还送入了平吹，还吹角。那么这个呢，大家看一下啊，
当然这个打开以后呢，那么就进入了外循环状态，那么就把这一通呢进行这个什么呢啊，有一定温度的这个，就是外面的空气进去呢，就送了下旋室内的不同部位啊。当然两侧可能会存在一个温度差啊，可能会存在温度差。那么这样的话呢，就可以通过左出风口和右出风口的这个温度传感器呢来感知啊。再看一下，那么这一个是什么呢？这个和前面一样，通过它呢来进行除霜啊，来进行除霜。大家看一下啊，除霜的感通。这儿呢，除了除霜以外，大家看一下，可以吹什么呢？吹脚，是吧？这儿呢是吹到了像流向哪里呢？这个中央控制部分。那么实在说，我们是可以通过什么呢？这个方瓣的控制，他说是中央也吹，脚也吹啊，就平吹一吹，然后呢，这个除霜呢也除，这样的话使空气呢进行平均的这个分布啊。我们看一下，那么这个呢是什么呢？一个光照传感器啊，光照传感器。那光照传感器呢，我们说了，它安装的位置呢，通常在哪里呢？就安装在了这个汽车的仪表台下边，转就是挡风玻璃的下侧啊，汽车的一侧，要么在左边，要么在右边啊，通常或者副驾驶员这一侧啊。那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实物的图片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一个光照传感器的一个实物啊。它实际上是一个光敏的二极管啊，虽然说光照的程度不同，那么对于这个光敏管在所产生的电流呢也不一样。好，我们下面呢来看一下它的一个结构以及工作的原理啊。来看一下，这是它的内部结构。而内部结构呢，这是一个上盖，是吧？这个呢是个滤光器，这呢是光学元件，但这个呢就是光敏的二极管了，这个就是壳体啊，壳体，当然有接线柱，是吧？那么当什么呢？当这一个汽车光照上以后，那么光照的强度不同，在光敏元件上啊所产生的什么呢？通过这个二极管呢所产生的电流就不同，那么电流不同呢，那么就会使这个什么呢，这个电脑接触到的什么呢，这个信号不一样，从而呢就用来感知了进入到什么呢，这个汽车的啊车内的什么呢，这个温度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控制电路啊，大家看一下，这是它控制电路，这个呢是光照传感器，是吧？那么这是控制显示单元啊，控制单元187。那么当这个光照了它下面以后呢，那么我们说过了，由于光的这个强度不同呢，所产生电流呢也不同啊。这就是这个光照传感器 G170 呢它的一个结构以及什么呢，它工作的原理啊。小数自动空调系统的电控单元，自动空调是在手动空调基础上加入各种传感器的加热系统，包括测量环境温度、车内温度和太阳辐射变化的传感器。电控单元对各传感器的信号进行温度平衡的计算，确定工作状态，并输出到执行器来调节阻尼器和阀，来控制车内的温度和系统送风的方向。气候调节系统可以工作在手动模式，其工作类似于普通的加热器和空调系统。驾驶人决定空气的流向、流量和温度，它也可以工作在全自动模式。在全自动模式下，电控单元从传感器接收信号，控制加热和空调系统的仪片和阀，
产生对应你所选择温度的空气。电工单元还有一个微电脑，它由一双电路和打软的电子元器件组成，通常封装在金属或塑料盒内。在有些自动气候调节空调系统中，控制面板就是电控单元的一部分。电控单元接收环境温度传感器、车内温度传感器、冷却器温度传感器、蒸发器温度传感器、日照强度传感器和控制面板的电压信号，将这些电压值与其存储器中的数据进行比较。如果值不同，电控单元改变执行器的位置。执行器是电磁线圈和电控机，以直接或伺服的方式控制调温阀的位置。风扇在其停止和最高转速之间可以无极变速。有些执行器给电控单元提供有电压形式的反馈信号，这个信号用于电控单元确定执行器的位置和它与是否运动。自动空调系统处于自动模式时，电控单元按使用者最后一次的设定控制，例如24度，电控单元检测外部空气温度及环境温度，由环境空气温度传感器记录的温度是28度。汽车停放在强烈的日光下，所以太阳辐射将车内空气温度加热到45度。日照强度传感器记录汽车在强烈的日光下。当汽车启动，气候调节系统起作用后，电控单元启动空调压缩机，并增加室内通风风扇的转速，车内和车外的空气同时被吸入风扇，空气然后流过空调蒸发器，在这里热量被转移，经过调节的冷空气通过一片导向输送到车内，吸收车内和成员的热量，这样就降低了温度。车内温度由车内温度传感器连续测量，当车内温度比设定温度值低大约2度时，风扇的速度就慢慢降低，要达到最终的控制，加热器电路就应该断开，调温门要运动，将部分经过调节的冷空气通过加热器来达到温度控制。风扇转速和调温门开度都，如果汽车有日光下行驶到阴凉处，通过车窗进入车内的辐射热量就减少。气候调节系统需要从车内转移的热量就减少了。日照强度传感器信号改变，并输入到电控单元。电控单元记录下这个信号变化，通常增加流过加热器的空气量来补偿车内辐射热量的减少量。当汽车驶出阴凉处，日照强度传感器又改变了它的输出信号，并被电控单元记下。阳光强则意味着通过车窗辐射到车内的热量多，所以流过加热器的空气量就要减少。有些电控单元有自诊断功能，可以辅助确定气候调节系统的电子系统可能出现的故障。故障代码可以在汽车的显示屏上显示，每个代码代表一个电路和部件的信号超出了电控单元所预设的范围。这个故障代码存储在电控单元的存储元件内，直到他们在维修时清除。这部分讲述自动气候调节空调系统中的伺服电机。伺服电机用于控制系统中的翼片、阀和加热器，通过改变翼片和阀的位
装置就可以调节车内的温度到成员设置的值。四伏电机可以是真空四伏和电动四伏两种之一。真空四伏由弹性膜片分开的密封式组成，膜片将这个腔分成两个相互密封的腔，其中之一与大气相通，另一侧密封并接了一个真空管道，一个弹簧力向一侧推动膜片，膜片两侧的气压产生差值，这个力增加克服弹簧力，膜片一动了压缩弹簧并使接头运动。将膜片的真空一侧注入空气，可以使弹簧推动膜片回到静止位置。有些膜片两端的腔均密封，任何一侧都不与大气直接相通，需要运动时在膜片一侧的腔内施加真空度，另一侧施加大气压，膜片腔内的真空度有一个电磁阀控制。当电控单元要移动控制片时，它将电磁线圈电路接地。四伏电机使用帕膜电路计为电控单元提供空气混合器的位置的电信号，并且如果它在运动，指出它运动的方向。电控单元在电路计上施加了一个参考电压，对应最大的制冷效果。空气混合器为运动，静止空气在加热器内流动。在这个位置时，返回控制单元的电压信号最低。随空气混合器为运动，允许空气流过加热器，电压信号不断增加，直到最大加热位置，信号电压达到最大值，控制单元这样就感知了空气混合器门的位置、移动和运动方向。这部分讲述自动气候调节空调系统的传感器。电控单元需要知道车外空气、车内空气、空调蒸发器、加热器循环、冷却剂的温度和汽车是否在强烈的日光下。在大多数情况下，气候调节空调系统使用的温度传感器是热能元件，虽然它们外观不同，但工作特性是相同的，都是固态的电子元件，随温度变化它们的电阻改变，它们被称为负温度系数电阻。当接到电路中，传感器就改变了电控单元相应的输入电压，电控单元读取作为温度信号的这个电压值，并与存储在存储器中的数据比较。环境温度传感器测量车外温度，通常安装在空调冷凝器的前方，这样向前运动的汽车和冷凝器的风扇作用使空气流过这个传感器。如果外部空气是冷的，环境温度传感器的电阻将增大，输入到电控单元的电压信号就高。如果外部空气是热的，环境温度传感器的电阻就小，输入到电控单元的电压信号就低。车内温度传感器安装在一个称为吸气器的管状容器里，管子的一端朝向车内空气，另一端与内部的风扇相连。内部风扇工作，在吸气器中产生空气流动，车内空气流过吸气器，控制输出到电控单元车内温度信号。蒸发器温度传感器为空气离开蒸发器的气流中送到控制单元的信号，也是空气的温度。发动机管理系统的冷却水温度传感器为气候控制 ECU 提供了流过加热器的冷却剂的温度信号。有些气候调节系统有单独的冷却水温度传感器，通常安装在发动机管理系统的冷却水传感器附近。
冷却水温度传感器信号用来与环境温度传感器、日照强度传感器和车内空气温度传感器一起使用，来控制加热器和风扇的工作。例如，如果电控单元记录到以下的信号：冷却器温度16度，环境温度0度，日照为零，车内温度0度，加热器将全开，空气混合气门将开到最大，通过加热器的气流和风扇的速度小且稳定。日照强度传感器安装在挡风玻璃下，这里它可以通过汽车风挡玻璃暴露在日光下。这个传感器是一个光敏二极管，当光照强度增加时，其导电性增加，其他输入的电控单元的输入来自于驾驶员控制电缆。驾驶员可以使用开关产生的开关信号控制电控单元向什么位置输送空气。控制单元接收到驾驶员的指令，参照需要达到的温度，所选择的设定温度用来告诉电控单元驾驶员希望车内所达到的温度。电控单元就调节阀和翼片的位置来达到这个温度。这部分讲述送风机的速度控制，它的位置在空调蒸发器前的通风系统。在手动空调中，开关通过电路与电机串联来控制它的转速。与送风电机串联的电阻值越大，电机的工作转速越低，减小串联电阻值，电机工作转速升高。大多数空调系统使用两个电阻来提供电机风扇的三种速度选择。在气候调节系统中，风扇电机的速度可以通过控制单元的脉宽调制信号控制，脉宽大风扇转速就高。按照车内温度和设备温度的差异，电控单元自动改变风扇电机的转速。当这个温度差大时，风扇转速增加，增强车内的空气流动。当温度差减小时，风扇电机的速度下降，这样风扇转速可以在零和最大转速间无机调速，这是最先进的调速方式。